你这伤还疼不疼？放我出去。不。神君。该着急的人不着急，你在这儿瞎着什么急？我再被关下去，我就差瞎了。换作往日，我定要提枪缴了那群混账东西的老巢。我看你啊，是挨欺负了，心有不甘，想讨回来。你不准走。我会帮你讨回来。不需要。你这伤还疼不疼？放我出去。不。神君。神君。王爷。王爷，天君请你去凌霄殿，有要事。何事不能托人传信过来？神君，真是要事。带路吧。那便一同去吧。毕参谋，灵界传来消息，灵界都城遭北海一族袭击，灵尊昏迷，使数名将领牺牲，各处战乱，情况极危啊。何时传来的消息？五天前就传来了，只是仙界遭了火袭，各仙家奔波忙碌，这书信今日才传到我手里。这是五天前的战报，如今情况只会更糟，仙界的形势之慢已经让人无话可说。然而此时任何对盟友的抱怨都是无用的，越是这种时候越需要冷静分析。如此看来，五天前仙界遭到的攻击乃是佯攻，是对方声东击西之法，对方不过虚晃一招，已经让仙界众人上下奔波，乱成一团麻，无暇顾及其他，自然也不可能相助于灵界。但是灵尊昏迷，十数名将领牺牲，如此惨重的伤亡，这不是灵界应该有的。灵界的将领皆是万中挑一的精英，沈离恳请天君让在下立时返回灵界。这是自然，灵尊昏迷定是伤得不轻，这些丹药呢，拿给灵尊服用，我已点兵很快救助灵界，剿清悍匪。灵界的暴乱与遭到攻击绝不是偶然，若是按照常理推断，这应当是夺权之中，北海一族或许也只是借来的幌子。神君与我想到一处去了，我想这灵界肯定有人暗中作怪，想推翻如今灵尊，另立新王。可彼时新王定与仙界相对，正麻烦极大。